咋的了，小伙儿？我就得一小伙子黑的，黑的多爷们儿啊！你看宋文雷黑不黑，多有男人味儿；宋小宝黑不黑，那多幽默呀！小伙儿就喜欢这种黑色的，别听他胡说八道。谢谢谢谢。然后大圆圆觉得咋样？我觉得这黑的一般的黑的吧，他就是都能干体力活，就能会过日子，比较有责任心。来，三号，小杨幂。我看你平时生活当中这么抠，然后你说你对你女朋友不抠，那你能接受她就是平时乱花钱吗？比如变态似的买衣服，买完了就搁家挂着，能看见的地方都挂着，然后桌子上、凳子上、洗手间也挂，棚上也挂呀，就是整个杆儿整，肩膀上也挂。对，昨天晚上睡觉我吓死了，挂墙上。小杨幂啊，那还是你家了吗？推门进去，这到服装仓库了。我怎么样是上他家，家离得近。他那小屋本来就不大，但是收拾的就贼立整，但是一进屋全都是衣服、帽子、眼镜，这那全都是。行不行？不行不行？不行。我现在也太能乱花钱了，生活的点点滴滴。我们现在就是抠一点是为了下一代，对不对？所以就受不了这么天天买衣服的是吗？对，他就根本都不考虑你下一代的问题。就那你如果你当时图着一时之快，你穿再多衣服有什么用啊？对不对？小杨幂是觉得看着那些衣服怎么着呢，就挂着乌泱乌泱的，你什么感觉？就很有安全感，就感觉被衣服包围了，就是总感觉一出门就像从上个世纪裸奔过来的，就总觉得衣服不够穿。哎呀妈呀！就安全感就通过买衣服来满足啊。好，来看一下小伙第二个短片。我是一个不太会跟小姑娘聊天的人，为了提高自己处对象的技能，我还特意拜了师傅，什么偶遇呀、意外呀、欢喜冤家呀、英雄救美呀，这有点太戏剧化了。这在生活中想遇到太费劲了，这也，我觉着还是燕子姐说那句话对呀，缘分没到。我觉得也是缘分没到。台上十五号女嘉宾大圆圆，总有人灭她灯，说她胖，其实我感觉挺好的，她看上去就是一个踏踏实实过日子的人，这一点跟我挺像。我不喜欢那种咋咋呼呼的女孩，我喜欢有点女人味的女生，我不太喜欢性格爷们的女生，我怕两个人吵架的时候，我怕她揍我。宋华大圆圆，你看他说那个我还能干活、啊、完了呢他也不嫌我胖，然后就是不以貌取人、这点就也挺孝顺的，挺孝顺的啊，各方面都挺好啊，还挺互相认可的啊。十四号大连咋的啦？我看完短片我就想问你个问题，就是我们台上好多小伙啊，他都会搁那个小视频里说一个问题，说的，哎呀，我就不会聊这小姑娘咋咋地的，完了到台上比谁都能聊着。对，我就发现你就是那套号的。你看，没毛病。你看我怎么聊着了？我都不会太多的沟通。你看我的脸是红的，我特别羞涩，你懂不懂？你脸那么黑还能看出红？没看出脸红的吗？就是有点黑，看不出来。对呀。你不是一个咋呼的人，你更应该找一个爱咋呼的小姑娘，这互补，你懂不懂？你懂不懂啊？这真不懂、明不明白啥意思？大脸说你就适合找咋呼的，他就是大咋呼型的。明白了。对了了对，还在灭灯那个节骨眼儿那个问题呢啊？大圆圆为啥灭灯了？因为吧，我想找的就是有房子的，然后现实中有一份自己的事业，或者是有个店儿啥的，哪怕你就自己给自己做事，一个月挣3000也比别人打工一月挣5000强。而且就是小伙那个外卖就东奔西跑的，让我对生活有一种就是特别压迫的气息，因为他需要去抢单。就是上个月这20多天我就一直在吉大医院护理我母亲，我母亲生病了嘛，就每天就是晚上都不敢睡觉，一闭上眼睛生怕一睁开眼我母亲就没有呼吸了，所以说就感觉生活压力特别累，而小伙就这样抢单的话也让我觉得特别累。单凭刚才短片当中说刚开始干这个美团你最开始就成为抢单王，我觉得这就能看出这小伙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，他是能不能干呢、对生活有没有规划呀，有没有激情，有没有动力呀，这就能看出来了。但是我虽然不想说这句话，但是我还得说，还是缘分没到啊，小伙啊。
是吧？来这舞台就想证明一下自己，告诉我说我有勇气站在舞台，不是说每个外卖小哥都有这勇气，但是我迈出这一步了。希望我们外卖小哥单身的也特别多，希望他们早日脱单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来，缘分天使送给你，加油，加油，掌声送一下花儿。